罗大陆2局4唐门，今天去野外打魂兽，获取魂环。目前我们有3个技能呢：昊天狂舞转圈圈攻击，还有一招直线攻击。大魔熊皮糙肉厚，我们边打边躲。我们目前的等级太低，只能打这些几十年不到100年的魂兽。大魔熊终于发飙了，这动山摇哈哈，可惜没打到我们。终于拍死这只大魔熊，赶紧吸收魂环。吸收好魂环之后，我们又多出了一个全伤技能。这个技能需要怒气值配合冷却时间也颇长，看来是个大招。罗三炮正在与曼陀罗蛇大战，我们受邀过来解围，终于可以出大招了！昊天九诀这技能特效都是炫技无比呀！终于锤死了这只曼陀罗，死了。动漫里面是唐三的第1个魂环。这个游戏人物动漫还原度还是差了一些，但别有一番风味。